行了，都回去吧。儿子，妈，你怎么咳嗽了？是不是身体不好啊？啊，咱妈呀，这是换季了，着凉了，咳嗽，是吧，妈？那妈，你在家照顾好自己啊，我走了。儿子，还叫儿子？儿子不走远了吗？别看了，赶紧做饭去，快点儿，磨磨唧唧。做好饭没呀？老婆子，儿媳妇儿啊，饭我还没做呢，咱家没有菜了，你看你能不能给我一点钱，我去买菜。又要钱？老娘昨天不是刚给过你钱吗？那钱呢？你跟我说，你花哪去了？儿媳妇儿，你给我那5块钱，我买盐买酱油了，那也没有钱买菜了。那钱你花那么快，你咋花的你？这钱是大风刮来的吗？我跟你说，你买菜没钱你也要给我买，自己想办法，知道不？你知道？那我没有钱怎么买菜呀？人家也不会空手给我呀。儿媳妇儿，你犟嘴儿，我就知道你犟嘴儿。儿媳妇儿，你这让我去买菜，你不是为难我吗？我跟你说，你呀，无论想什么办法，把饭给我做出来，知道不？我知道了，我去。饿着我了，我跟你说，我打死你！快点爬起来，快点儿，磨磨唧唧的干啥行啊你？死老婆子，看见就烦，没用的人。气玩手机，气死我了。扫地呢？我可跟你说，等一下你儿子就回来了，到时候该说的说，不该说的你要说了，我告诉你，哼，你在家有你好果子吃，听见没有？我知道了。赶紧扫地。哎，哎呀，傻猪回来啦！翠花扫地呢。妈，你看翠花多好啊，还知道帮你干活。儿子，傻猪啊，你这在外面累不累呀？咱妈老是挂念你。哦，我挺好的，我没事。倒是咱妈，她怎么还在咳嗽啊？你要带她去看看啊。咱妈呀，这是伤风了。哎呀，这空气啊污染大，我都买过药了。哎呀，过2天可能就好了。哎，不说了，傻猪啊，回去我给你做饭去啊，走啊。哎，行，妈，你先进屋吧。来，妈，我让你。妈，翠花，妈，傻猪啊，妈呢？俺不叫他了。怎么不叫？我要出去，要跟妈说一声。妈，来了。妈，翠花，是刚才老板打电话说让我出差几天，你们在家要好好的啊。儿子，傻猪啊，你就赶紧走吧。这妈呀，老是咳嗽，我等一下去医院，大医院带她检查检查，没事，你别挂念哈。行，那你给妈好好看看。好，走吧妈，我走了。走吧，走吧哈。儿子，又给傻猪啊使眼色，我怎么跟你说的？没进心里吗你？没有，我可能是真的感冒了。你当我傻吗你？给我记住，下次啊，你儿子在这里，你要再这样，我跟你说，我有的招整你。我知道了。是我妈，怎么老是咳嗽啊？你说这咳嗽的时候好像有话跟我说。翠花，看着翠花还好像很害怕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还是回去看看吧。知道了是吧？你呀、给我记心里。你要敢跟你儿子告状呀，我跟你说，哼，有你受的。我什么我呀你呀、还结巴？我跟你说，想跟你儿子告状的心，你给我放肚子里，要不然啊，我嘴巴给你缝上。我没有告状。
们以后不敢了。要不是你家呀要拆迁，我一天都不想在这待，我才不伺候你呢，谁陪你在这玩啊？听见？你干嘛呀你？傻猪，来妈起来吧，妈，你起开。妈，你没事吧？翠花，我说我每次走的时候，我妈都咳嗽，还看着你。妈，你也是，什么都不跟我说。儿子，我不敢说，我要是跟你说了，他又打我。老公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来，妈，你上这边来，还给你个机会。你打我妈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给她机会啊？傻猪，我真错了，你就原谅我吧。知道错了是吧？那我告诉你，这个家呀也容不了你，你呀马上走。你可不能让我走啊，傻猪！这李家都要拆迁了。你还想着拆迁？我不走，你要打就打我吧。我告诉你，你还想着拆迁的事？哼！你竟然这样对我妈！哼！你还想？你呀，赶紧滚！我不走，我真错了。我告诉你，翠花，你不要逼我动手啊！你赶紧给我走啊！走啊！妈，你没事吧？儿子，妈没事。妈，你为什么不跟我说呀？儿子，妈是怕你们呀会离婚，日子过不好，所以妈就忍着。谁知道越忍他越变本加厉啊！妈，你说你真是的，你要早跟我说，也不会有这事了吧？哎，他还那么欺负你，哎，都是儿子的错。妈，我以后在家好好孝顺你。好，走，妈。哎，儿子，你回来啦？你吃饭没有啊？吃什么饭？给我拿钱去。儿子，你咋又要钱呢？妈前2天不是给了你几百块钱吗？你又花完了呀？几百块钱，几百块钱给我干什么吃的？这次给我多拿点儿，去啊！儿子，你看咱家这情况你也知道，你爷爷啊，他身体也不好，妈手头上也没有太多钱。你看爷爷病了，妈还得给他看病，哪里还有钱呢？他病不病跟我没什么关系。你呀，今天不给我拿钱，我就再也不回来了。儿子，你说你天天拿出那么多钱，你都出去干啥了？妈求你了，你能不能好好的找份工作，别再出去玩了，行吗？我想干啥干啥，这你拿个钱怎么那么费劲啊？妈没有钱。快去呀！快点！儿子，妈这手上就这么多钱了，你省着点花行不行？行了，不跟你说了。儿子，你干啥去？不吃饭了？你说这儿子，好不容易盼着他长大了，怎么就这样呢？小草啊，爹，你咋不在屋里休息？怎么出来了？来坐，慢点。我在屋里啊，都听到你们吵了。当年啊，我是怎么跟你说的？你说你为了他，你这，哎，我都懒得说你了。爹，你也别说了，这孩子啊，他都长这么大了。再说当年那事儿还什么意思啊？唉，我就希望大白啊，他以后啊能好好做人，唉，别像现在这个样子。你说，哎，你说养他这么大有什么用？害了你一辈子，结果他现在还这样。你说说你，现在啊，我这生病还需要钱，他天天打牌，你还得给他钱，看看怎么办吧。
爹，你别说了，我啊出去找工作去挣钱，你回屋歇息吧。等他回来我就跟他说。气死！谁呀？人呢？大白回来了。那个糟老婆子呢？他人呢？什么叫糟老婆子？她好歹也是你妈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不是，你个死老头子，你跟谁说话这么横呢？你说你啊，好歹你妈也把你养这么大。再说我也是个长辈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嘞？你也不小了，你就不能学点好啊？我学不学好，不需要你来教育我。有钱呗，拿点钱。还要钱呢？我生病这么久了，吃药都没有钱，还要钱？你生病，你就当死跟我有关系吗？你干嘛呀？这是？拿钱。我哪有钱啊？没有钱。你没钱？你再说你没钱？哎呀，我真的没有钱啊！有没有钱？我真的没有钱。没有钱，没有钱，你活着干啥？你这个我怎么了我？大白，你这是干啥呢？他是你爷爷，我走到门口都听见你对他大呼小叫的，怎么回事？爹，你没事吧？怎么了？我给他要钱，他没钱，还在这里对我大呼小叫的。你说当年我怎么说你的？就让他在外边冻死算了，你把他捡回来干什么？你把他养这么大，他现在怎么对你的？怎么对我的？你们两个在说什么？说谁是捡的？给我说清楚。行，我今天我就告诉你，你妈呀，她这辈子都没结过婚。当年啊，你在外边哭，她把你捡回来，我不让她捡，她就是不同意。你这害了她一辈子。你说啥？我是捡的，不可能。还不可能？让你妈告诉你吧。大白，你爷爷他说的没有错，你是捡来的。当年你在门口哭的时候，妈跑过去，门口一个人都没有。你的爹娘把你扔在了我家的门口，留了一封信就走了。他说他养不起你。当时我捡回来，爷爷不同意，但是我又看见你那么可爱，我又不舍得，所以就把你留下。妈，你说的都是真的。妈，你为了我付出那么多，而我天天就知道打牌喝酒。妈，我错了。你妈对你那么好，看你怎么做的，还不赶紧跪下！妈就希望你以后好好做人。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会好好努力，找份好工作，好好孝顺我爷爷和你。妈，妈原谅你了，只要你以后好好的努力工作，咱们还是一家人，一起来。